准备很好，请坐。很好，同请教下，我爸本来该房屋现场但唔见咧，请问我需要办哪个手续？你需要申请现场补发，请问你是房屋所有权人，是吗？是啊，木登记图我个名下。请本我也个身份证同印，请等一下。按旧个人无限无？按旧无限采收，比平常时更加无限条，无法度，医生因落落验命啦。好啊，唔来滴哦，落落落落，人卡有福，我记得也有卡个个人一块。是啊，当一个人都写一千后来。好。是啊，后走来抽时间，但恁个人做下务农咧。正经是花过山界后，无王无法，实在很高无哦，人人爱用选改革。无法度，还是爱同隔壁邻舍好好共下，只好多种一啲个人分今年落实。人人辛苦了，先同收收创费80块，同说明一下，这个收创补发审查确认后，还爱公告一个月，满一个月正式地拿出来登记，登记好咧，届时无个用电话通知你。了解，请问多个晚需要带哪个文件呢？两件事，请记得爱带一张单据同强壮列印。届时，我能确认一张单据同印。假使到时无法出来，委托人咪要带列同一份单据同印哦。好，那啲咧？记得唔好带唔确认哦。手机本人一张我个名片。假使有问题，是得打电话来问。收件单据上有两件承办人的电话分机号码，来过来进前，先打电话来确认是唔是的两件。好啊，罗兰远，